好，上来吧，好，上来。开门，拜托关门。你在干嘛？很冷啊。可以啊。第二开了啊。好了，你开。我开了。上一次看你背给我拍背后。他挡刚好的。可以。下入空间。干。23。6把进，不要跑那么快。送他3分。1号手1比3。10秒。19 2分出手，23公篮。进攻10秒。3分，1号3号。罚没有，都3手。9号2分，3公篮。行。2分出手10号3分。6秒，5、4、3，20手来，2分他们怎么进？3分9进，10号1比1。来，都等下换脚哦。打一下。剩8秒。19、15、24条。好。
对对。6号裁判3。22分进6比0。要20比16。我们是不是有点太太2分，2分。啊？关心。我跟你国内打。哦。那你。跟你国内打，是小弟。他文化讲的屁。那我们这种一级球员一起做经理没有，大一哦，那感觉是少会打到1点，是吧？今年就假2的还在努力，又会念书又会打球，又会念书又会打球。有人会念书又会打球，什么都不行，就是靠脸。我以前蛮瘦的，他兼教练，不要拐到。他那个拍肉看起来好爽，如果我那么高就好，拍肉可以这样往下走。又会投，真的强，真低强。哦，这个没办法，这个喂，姑姑，2分。打工，对，我唔知呢，可能要問你咩？对，那个万华这边23的路径，19出门。好23，3分9进。好，拜拜。就是帮人家比赛记录的。好，拜拜。好。好球！
向。后场。是呀。快人！小米。对啊，那是还另外一个。那个没抢。要拜拜。他最后有3颗3支，对面的3颗大的。对啊，11秒。陈述记不错。对啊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，对呀，球。我们赢。4号，1.7秒，代表1.7。白色有交爆吗？没有，白色。当然，另外队也不差了，他这队好像也不差。哪一队？好像是东华奖的。哦，第一天东华奖。哪一队？瓦特曼。哦，瓦特曼，等一下会来。下一场。来吧。少一个。不是要去桃园？去远，还有去远。桃园交给我。如果我就打你。不会。上次比赛忘记手机，我才就被我杀掉。来找我，你是早上打给我？对啊。妈在睡觉。因为他早上8点才跟我讲啊。早上8点打来。他早上8点才跟我讲说那边没有人。妈的，我在睡觉。那你还去？我没有接。他说找2个掰咖的，一个高3，一个高1的来就4台，有2个掰咖。可是他们有去竹林高中比赛，可是他忘记。我知道。后面我有去竹林，因为他早上8点打给我说，差不多那就台，所以说打给你。那明天呢？明天就去啊，就去。还有谁啊？还有缺哦。我那个整个去就是发说要录影，要录影啊？我就用手机录，用我手机哦。干，那很酸哎。有脚架哦。哦，那就好。没脚架会死。对哦。看了一整节，终于发现了。我们拍下终于发现。来回来哦，标题有一个。没车就没车了。来走。
我们要说对。6秒。6秒。5、4。来的。中间的闪是怎样？啊？不要问他爱。我不要的。不知道。13、2分。来闪什么？真的，这中间在闪。对啊。没地吗？天亮还有啊，天亮在6分。还有。不要换人。好。9-9 2次。这里还比较和平，桃园他妈的打嘴炮。桃园嘴炮强。对啊。超级热。哎，每一场我都会跟人家打嘴炮，而且明明我没干嘛。9-9 3半。9-9 3次。9-9 3半。我帮他记4投1中，4投1中，对不对？中3面。对。好。11手啊。不要失误，不要抢。15 3分11手。5分1，快来！快吧。90。
14秒。3分没有，23攻篮，23没有。打那边呢。